姐，你来了。我今天对，刚才到，刚来到了。我今天才上了这么一点钱啊，我都还没开张呢。看看，啊，钱这么就一半，只有一半的。我也不知道，可能人家就这样子了，我就以为是骗子，被骗了是吧？今天给我上一首歌吗？可以啊，今天给我开个张啊。可以啊。那你想听啥歌了？什么？你的原唱歌叫什么雪啊？七月的雪是吗？啊，对，这个很好。行。那你今天给我开张呢，也是老歌曲，十块钱一首啊。那行。明明是四十度的七月，为什么下起了雪？看到你对他入微的体贴，我忽然觉得天崩地裂。明明是炎热的季节，为什么寒风凛冽？我就像一只断翅的麻雀，狂奔在凌晨无人的街。七月里下起了雪，雪夜的清冷凉透了整个世界。我以为今生能和你一起到错觉。七月里下起了雪，雪夜的寒风让这条小街倾斜。只是我们初次相遇的浪漫地方，为什么故事却就此倾斜？有多少就给多少吧，行，可以，五块钱，好，下次，没事没事，好，带着摆着。